今天介绍的是这款很可爱的早教电话机，那它有分2种款式，大家可以到卖场上来去挑选。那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外包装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开窗式的设计，然后它里面有这个有趣的声光，还有很多的按键的功能都在里面，然后甚至还有中英双语的一个音效。那它整体的一个包装是一个彩盒设计，然后背面也有它的这些示意图。那两个款式都是非常的可爱，然后不管是买给男生或者是女生都是非常的适合。那小小的一个外包装呢是非常好携带，然后如果要拿来送礼的话也非常适合哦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内容物，那它就是一台电话机，然后它上面的这个所有的材质都是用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，然后边缘也有做圆角的设计，甚至是轮胎这边也都没有任何的毛刺，是非常的安全。那再来，它的上面都有很可爱的这个图案，这应该是小兔子的图案。然后它这边是还有这一条牵着的连接的线，它是可以让小朋友呢，就是拉着这条线去推动我们的这个电话机，它就会变成像是一个车子，可以这样子滑行。所以也很适合正在学走路的小朋友啊，他就可以拉着这条线，这样慢慢的往前。也可以把电话筒放在它的原位，然后这样子拉。然后它这边的这个电话筒是可以这样子打开，然后小朋友就可以拿着这个电话筒假装在打电话。那它的大小呢也是非常适合小朋友，是很迷你的一个尺寸。接着我们来介绍它的声光功能。那我们要先装上它的电池，电池位在这个底部的地方。那首先我们先把它的螺丝拆开。里面要装上3颗的3号电池，请使用全新的碳性电池，因为点芯电池呢会因为电压过高造成玩具损坏。那我们装好之后，再把盖子以及它的螺丝装回去。接着再开启旁边这边的开关，转到 on， 那它会先有一个音效，然后它这边呢是会有这个灯光的闪烁。那这样呢就可以开始来去玩里面的这个声光的按键。接着我们听听看它的按键音效。首先第一个音符这个图案，这是有人声的歌曲。那总共呢有3首，按一下它就会切换。它可以看到它这边会有这个灯光交替闪烁。接着第二个是这个音乐。也是按一下它就会切换。那假设是让它持续的播完的话，它会自动跳到下一首。像这样它就跳到下一首了。第3个是安眠曲，就是比较抒情一点的这个音乐。也是大约有15首可以切换。那一样就是播完之后会接续播第2首。接着我们看4的这个按键，这个是有中英文的这个称谓念法，总共有6个。那就可以让小朋友一起学习中文跟英文。接着这个第5个车子的图案是不同车子的这个中英文。也是有6个不同的这个汽车工具。那再来第6个是动物的这个中英文。接着7的这个笑脸的图案，它是一个逗趣的音效。总共有3个不同的音效。那这也是会接替着一直去播放。那如果你要切换，这样按一下就可以切换。那声音非常的有趣。接着第8个是这个讯息的通知音效，也
也是有3种。再来是这个天气的音效。再来，我们看这个电话，它这个是有通话的铃声。那这个它就没有接续着播它下一种的音效。一样是有3种，那就可以搭配这个接电话，然后就可以拿这个话筒起来，让小朋友模拟这个接电话的这个动作。再来，这个铃是一个小宝宝的图案，那它就是有一些宝宝的音效。最后一个就是相机的音效，那它前面就是有这个咔嚓的声音，后面会加这个笑声。它这边的话就是只有1种。那再来就是看下面这边有一个模式切换，我们按一下，按完之后你就会变成是这个上面数字的这个音效，你听听看1。那它会有讲这个中文1跟英文1的这个念法。你可以让小朋友模拟去按这个电话号码，然后来搭配这个通话铃声，然后去接电话。那这是它的这个切换另外一个模式的功能。那它的除了数字之外的这2个音效都会是一样的，就没有区分。那再来，它这边就是除了是它的开关之外，你可以调它的声音。那我们听听看，它有4段的这个音阶。所以也不用担心，就是这个它的音效太大声或是太小声，这边都可以去调整。那再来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就是长按会关机，我们试试看。拜拜。那它会讲拜拜，然后这时候就整个关机，那这边的按键就都不会有任何的这个音效。那如果我们要再重新开启的话，就是再按1次。就是记得，如果关机的话，就是再按1次这边按键就可以重新开启。那它呢还有会自动关机的功能，就是我们没有做任何的这个按键的话，没有去按任何的按键的话，那它大约过了1分钟之后，它会自动的关机。那关机之后，就一定要再按这边的这个绿色的按键，才能够再重新的来去使用。那1分钟之后，它也会有一个拜拜的这个音效。像这样，它讲完拜拜之后，它就会自动关机，所以这边的按键就不会有反应。那你一定要按这边绿色按键，才会重新开启。那这些就是它的功能特色以及玩法的教学。那它是一款非常多功能以及这个丰富的早教内容的玩具。那让宝宝也可以去一边的学习，然后还可以当做这个小车车，搭配它的这个很可爱的外形，可以让小朋友来去当做他的第1台电话机玩具哦。